是我选的一首。对，所以我用三段话说“莫干我事啊”。啊？不关我事怎么说？不关我事。哦。你刚说什么？我以为你要讲台语。我给那声交给你，他刚来的朋友。我刚来的朋友，我跟你讲啊。我是何文熙，讲对了吗？何文熙吗？哎呀，厂商啦。啊！开始听不懂。哇哇，怎么说？我爱台湾。我爱台湾。怎么说？我爱陈升。我爱陈升。我爱陈星。It's a meaning. I love anymore. 啊 ？I love anymore. Anymore. Yes.好了，来了，接不上了，接不上了。好，来了，陈升先生写的歌《爱情的枪》。你相信死后得救？你是国家的枪手，我相信死后自由，我是自己的圣徒。Thank you.
些地方吧，那里正下着雪，就让我滚热的灵魂在冰霜上撒个野。去北方吧，逃离爱情的肤浅，南方的江上的秋梅醒来的时候，你就会背叛你的城市主义。三三里吧，我只撒了谎言吧，千万不要让他们站在你对你那一边。借我那把枪吧，我没有所有不散的玩意儿，站在荒野的那边，我就决绝我自己。借我那把枪吧，或者借我五毛钱，南方的江山太娇美，容易灼伤。